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滴答滴答，12点了，上床歇息吧。来看蠢羊台收心。哎、欸，他还是中配耶，我好难得玩到中配的游戏哦。没有想到，居然还是中配呢。我以为我已经忘记了你，但我不得不承认，过了这么久还能再见到你，真是太好了。也许我对我们的想法是错的。我不知道，这是一个重大的决定。下定决心之后再来找我吧。怎么回事啊？哎，烧起来啦！是你，你必须快一点。啊，我？为什么？我做了什么事情？我做了什么事？有什么事？我怎么了？那个东西颤抖着爬上他的床。我爱你，他说道，你是我的，而我是你的。但他的口不过是一个黑黑的空洞，他的皮肤松松的悬挂在骨肉之上。嗯 ？What？穿哦，那为什么要开呢？我还以为我可以穿呢。杨安安，昨天恶灵玩完了吗？恶灵古堡玩完喽，接下来就等剩下的 DLC。
下礼拜 DLC 就会更新了。什么？为什么他箱子打开都不能捡？昨天杨带大家去文明观球，哪有？没有啊，没有。就大家活动筋骨，玩个排球嘛，是吧？活动个筋骨啊！过年都没有运动，变胖了呢。豹子，昨天羊的本性表露无遗。我六岁的时候出了一场车祸，差点丢掉了一条腿。我咬断了我的舌头，下巴断成两截。但是，我认为这份苦难成就了我。我听到很多人说我无法再走路了，或是各种各样的言语。在我的童年里，克服这些让我得到了锻炼。我很不喜欢看自己小时候的影片，那个不安的小女孩。让我很不舒服，会觉得为什么我在六七岁的时候就如此严肃啊。我六岁的时候出了一场车祸，差点丢掉了一条腿。我咬断了我的舌头，下巴断成两截。但是我认为这份苦难成就了我。舌头断了不是就死掉了吗？我听到很多人说我无法再走路了，或是各种各样的言语。感谢气垫 host。 在我的童年里，不就这样来的吗？这些让我得到了锻炼。为什么他还活着啊？我很不喜欢看自己小时候的影片，那个不安的小女孩让我很不舒服，会觉得为什么我在六七岁的时候就如此严肃。为什么还活着？人家不都说咬舌自尽吗？要看有没有被急救到。哎呦，有道具哦！哎，可以跑，太好了，可以跑。也许他舌头很长，这不太好吧？舌头很长，不太舒服。说道，那玩意是用口水、污秽和灰烬组成的。他转过自己美丽的头，并用非他自己的牙齿露出灿烂的微笑。What？ 按暂停。手电筒剪方向跟跑。哦、oh。那就是我用的这些而已，它没有太多的操作。接电话吧。巴黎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过得怎样？哎，要是你回来了，我们得好好见上一面。你知道的，和以前一样，给城里喷上红色。我只是得搞清楚我到底在哪。这街道看起来和以前不大一样了。
什么鬼？最好别迟到，这次绝对不行。是没有办法走，果然要绕路啦，各位。先来，这是什么？不准进去，我偏要进去。声音从这里传出来。没有了吗？他不就这样？就这样？嗨，雪人大大。嗨 ，Brian， 怎么地板都背你？真没礼貌。大叔是这样啊，哦，原来我们是这个样子啊。这个是，你还活着呢，小子。享受你想要享受的一切吧。没人能保证是否还有明天。今天是一个见鬼的领悟，而昨天已经逝去，就好像是该死的几千年前一样。不管你相信真实还是谎言，总有人会活着，也总有人会死去，这是主流观点主宰着的宇宙。笑吧，这就是个笑话。啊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只是无缘无故到这里，为什么要被当成一个笑话呢？
我只是搭着车来到这里而已，有必要这样子？有必要这样子就把我当笑话吗？要来了吧？留言功能的相片有啊，其实有照片是有录音的功能的，有这种东西。安安啊，对啊，今天是恐怖游戏，其实有这种照片，只是现在比较少见。多虫哦！哦哦，原来我拿的手电筒是有电池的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之前看过会动的相片，原来电池是拿来弄手电筒用。哦，原来如此。笑屁笑，我都没有进去的房子啊。然后电话也挂，还被小屁孩笑。
好找哎，个电话。好多虫虫啊，迷宫，我被困在迷宫里面了吗？我是中间这个。消失了。人称的拜友不是啦，这不是拜友，标题就是游戏名称。名称叫做这里的人，这里的他们都死了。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哎呦喂，哎、欸。真的是这样吗？我记不得了。鬼东西啊！我还会被偷袭啊！这个时间，还好血会恢复。
我正在这里做着自己的事，然后忽然间，我知道了黑暗的生物看到了属于我们的光明，他们很嫉妒，想要攻击我们。我知道之后，没有把讯息传达给那些飘飘然的家伙，甚至没有与他们眼神接触，这样通常有效，他们会继续走动。对，就是这样，不要跟他们眼神接触，这样他们就不会理解你。可是刚才黑暗生物攻击我了、欸。我站在这里做着自己的事，然后忽然间，我知道了黑暗的生物看到了属于我们的光明，他们很嫉妒，想要攻击我们。我知道之后，没有把讯息传达给那些飘飘然的家伙，甚至没有与他们眼神接触，这样通常有效，他们会继续走动。对，就是这样，不要跟他们眼神接触，这样他们就不会理解你。我都没有跟他们眼神接触，他们就攻击我，他就扒我一下。我看到他，我也不愿意，他就自己走出来啊。这条是我们刚刚没办法走过来的路吗？还是我走过来的路？正在拖着一个袋子，里面放着一件东西，它很重，袋子又红又湿。在你试着回忆这些东西是什么时候在袋子里的时候，你能记起的只有这个袋子，以及你将它一直拖在后面，就好像从来就是这样一般。嗯，那袋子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好好奇哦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找人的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没有污染没有污染，我来找人的，不好意思，路过路过。哎呦，哎呦，怎么了？
都是烧毁的痕迹。店里去哦，好，好，我来，我来。巴黎，过来。我来。刚才在街上，我看到了什么东西，还是什么人，我立刻就跑开了。但是，我的老天呐，他就和一座炉子一样。我现在好些了，我不知道自己在哪，这座城里到底出了什么事了。为什么我记不得了？这你问我，我也不知道啊。那我去找你哦。是被烧毁的人。他说逃跑，那应该是往这里跑吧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你吃饭。不好意思，我来找人的，没事没事哦。没事没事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我路过我路过，好像在前面，那个黑暗居民又在吃了，黑暗居民刚吃完一个，他刚吃饱啊，哎呀，哎这头是猪头哎、欸，黑暗居民喜欢吃。猪头人，没有僵尸，安安安安。啊，猪脸，哎，好像也是啊，好好应景的游戏哦。有血，可以进去吗？可以可以，来来进去看看，看一下你没有什么。开门？啊，不给开吗？
不给开、欸。我好想进去哦、喔，从门缝看看。看起来里面就有发生什么事情啊！我想进去看啊，给我个机会嘛。不行，不给进去看，我们从别条路看看，有没有机会可以进去。我想进去看里面发生什么事，要看看。他总算可以过。我曾经有一个玩具，就像这个小小的萤火虫玩具一样，然后我把它放在灯上，让它可以在夜晚里发光。你知道的，它会一直暖暖的，让房间不会太黑暗。我不喜欢黑暗的房间，它很像是恐怖电影。尽管我知道恐怖电影都是虚假，但作为一个孩子，你仍然会有着种种的想象。我不知道我的小萤火虫去哪了，或许它迷路了。啊！迷路了，电视可以开吗？不行。我曾经有一个玩具，就像这个小小的萤火虫玩具一样。然后我把它放在灯上，让它可以在夜晚里发光。你知道的，它会一直暖暖的，让房间不会太黑暗。我不喜欢黑暗的房间，它很像是恐怖电影。尽管我知道恐怖电影都是虚假，但作为一个孩子，你仍然会有着种种的想象。我不知道我的小萤火虫去哪了，或许它迷路了。这就是你的房间吗？总算到家了，家里一片混乱，有人来过这，碰了你的东西，把不是你的东西丢得到处都是，而门旁的女孩就好像在说，不，宝贝，不，没事的，请你都忘掉吧，宝贝。门旁有女孩吗？差不多该有东西出来了，觉得有东西会出来吓我，没有吗？怎么可能？觉得有东西会出来把吓我，然后把我吃掉。点燃吗？我还有哪里可以走？它只有这样。
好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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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吃。可恶，想进去看，可是我觉得我会被他攻击。你会不会攻击？我觉得你会攻击。没事没事。我就知道他一定会攻击我。看到了不属于这个世界的太阳。最后的检查点。啊，是是是。有 VR， 我又没有 VR， 所以我才玩平面版的啊。这款玩 VR 会更茫然吧，一片黑黑漆漆。没有，它应该是自动存档，应该是系统帮我们存的。我也不知道我最后会从哪里出来，这里是哪里吗？超级陌生，完全不知道这里是哪里。这里，猪头这里还蛮远的，我说好远啊。在这里遇到出口还那个包括吃东西，不要打扰他。
他是开心一点，我不要打扰他。还是我可以偷偷打扰他。再见。他在吵我吗？啊，还在吃，还在吃。啊，不好意思啊。让他吃，我们离开，我们去找别的地方，让他静静的吃，不要打扰人家。哎，不能上去吗？不行啊，不能攻击。不要硬干，找条路离开就好了就离开了吗？你知道的，从街上走过就能看出人们的样子。我不喜欢用讨厌这个词，但有些时候你就是会讨厌一些人，讨厌他们的样子，讨厌他们的行为。这种厌恶不是来自于长辈抚养孩子的方式，而是来自孩子们自己所选择的行为。即使他们的父母用好的方式对待他们，他们也会因为事情不如己意而选择变得邪恶刻薄。啊！到底想要表达什么？抱怨。怎么我是邪恶的？不能上去吗？不行。邪恶阵营，想干什么啊？啊！为什么要这样惊吓大叔呢？肠胃型流感，我是感冒，可是我不知道是不是肠胃型流感欸。我认为我们正在进化，人类无一例外，我们一直都在进化。然后我们正处在需要破茧重生的阶段，不是吗？人性正快速的被遗忘。我交谈过的每一个人都知道这件事，但没有人能够对此做出改变。
对于我们终有一死这个事实，我已经有心理准备。我们不妨利用好自己人在此地的时光，一旦接受了生死不过正反两面，人们就不用活在恐惧之中。所以这里的人就全都死了吗？是因为这个原因吗？你们已经直视了死亡的来临，所以让自己提早先死亡，就这区的人全部才死光光的吗？你被传染了，应该不是因为我吧？应该是别的原因吧？我是因为过敏的关系，对，感冒加过敏。哎，有电池，太棒了！太棒了 ，Go！喜欢用讨厌这个词，但有些时候你就是会讨厌一些人，讨厌他们的样子，讨厌他们的行为。这种厌恶不是来自于长辈抚养孩子的方式，而是来自孩子们自己所选择的行为。即使他们的父母用好的方式对待他们，他们也会因为事情不如己意而选择变得邪恶刻薄。来过，走回来，能走？哎，为什么不可以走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
怕不怕，没事没事，还没有被抓，没被抓，不用害怕，我们只是来寻找真相而已，没事没事，我们没有要冒犯的意思。谁？哦，被发现了，快跑！不好意思，我们冒犯的意思。哦哦哦哦哦。哦哦，掉到下水道了。待在深坑里，嚎叫着更多的肉食。吧，把我引过去就为了这样吗？其实无论是人还是动物，生命都会持续。我认为生命是永恒的，它与创造一样，你可以将生命也称作是一种创造。不管它是什么，发生了就发生了，有什么大事要发生的是吗？它一定会发生。如果没人能够感受到，那就太可惜了。除了生命，我认为意识也是永恒的。不管什么样的形态，它存在了就会一直存在，我们都有机会让它延续下去，不是吗？一直到宇宙终结为止。嗯，宇宙终结，电话又响了，那现在我可以开门。不行，我还是不能开门。哦，原来电话在这啊。那您为什么和 Dana 分手了？你们两个看起来就像天作之合，完美无缺的一对。我没法想象他跟别人在一起，不过我说那个时候你总是很忙的，很难有时间，相信我，我能理解的。啊，你懂什么？
要，哦不，你要干嘛？哎，等一下哦，哦。蠢羊外送羊肉炉一份，我拒绝，拒绝。为什么猪年要吃羊肉炉啊？拒绝！好像前面有东西在吃哎、欸！被我遇到吗？这条是死路。怎么办？他追过来了，快走了。好像越来越过来了。我请他离开啊，不然我过不去哎。一直在那边，我怎么走啊？只好强行了。好，我们预备备，预备备。哎呦，哎，强行真的有用哎，不错哦。可是我们还有另外一条路没走。我啊，怎么在我背后啊？哎、欸，他跟着我跑出来、欸，你是不是不敢出来啊？啊啊，出不来哦！哎、欸，他叫很爽哎、欸，怎么办？我觉得我必须要再进去里面一次。哎、欸，他在这哦。哎、欸、嗨。也是蛮特别的，女朋友是爆炸头。你离开时抛却了你所有的东西，我把它们都堆到一起，还做成了一件艺术品。哼。
我不知道，我觉得这样可能可以帮我了解是哪里出了问题。我也有错，我的心思难以捉摸，但我从未放弃你。我猜这才是最让我痛苦的事情，你放弃了我们。